哎，师傅，问一下，这个烧鸡医疗车从这儿过还是从那边过？从那边右转是吧？天亮了，干活。自从开了半挂以后，过上了起得比鸡早、睡得比狗晚的生活。走在这个倾斜小路呢，也不顺畅。到他这边呢，你看过个集市，在这堵了一会儿。旁边那个大爷是个好心人，然后给指挥了一下交通，终于开了。然后咱们减速慢行，看这两边的车，因为不是电动车就是小轿车。到达武安裕华钢厂已经是晚上8点半了，把我分到了烧鸡医疗厂，从西二门进。好长时间没有来这里卸货了，又对着这个钢厂扩建，根本就分不清东西南北，也分不清路。换了。哎，问一下师傅。哎，师傅，问一下，这个烧鸡医疗车从这儿过还是从那边过？从那边右转是吧？往那边走。谢谢啊，不会走了。根据师傅的指示呢，咱们就顺着这条路往里面走。到前面再问一下，因为这就是刚修的路，也不知道正确不正确。因为到里面如果道窄的话，确实也不好调头，咱们就边走边问吧，是不是？前面我看着也有咱厂里的工人。哎，师傅，知道烧鸡医疗厂怎么走吗？烧鸡医疗厂，我这是咋不走啊？从这儿进去，还得往那边走。这几步这吧。再，我不知道往哪儿拐了。经过2次的问路呢，终于找到了烧鸡医疗厂。终于卸完货了，温度着实有点高。接着装货去，出发。